那进入四月份以来呢，具体到是今天的下午4点，随着我们一架临时航班呢落地，那我们四月份总共执行了7个架次的临时航班，协助在英国、美国、意大利、西班牙的我国公民呢，总共是1278名回国，这其中的话，包括我们的留学生是1067人。